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达。今天咱们讲的这种鸟名声不太好，甚至被人骂作天生的坏种。它们不筑巢、不孵蛋、不育雏，却能靠着阴险狡诈的3不政策，把抚养儿女之艰巨任务甩给其他鸟来做。而幼鸟在成长的过程中简直就是养父母的噩梦。它就是我们非常熟悉又很陌生的杜鹃鸟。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详解一下杜鹃的3不政策。为什么说它是最熟悉的陌生鸟呢？咱们接下来听听声音就知道了。一听到这声音童年的感觉是不是瞬间上头奇怪的是，我们对这种鸟叫声非常熟悉，但脑子里却想不起来它长什么样子。4声杜鹃的啼叫在中国农村最为普遍，各地百姓会通过音译来赋予它神秘的属性，有的叫光棍好过，有的叫阿公阿婆割麦插禾。在我的印象里每年夏初割麦时，这家伙叫得最欢。接下来呢是第2种杜鹃的叫声。怎么样？听起来是不是也很熟悉这是鹰鹃的啼叫，听起来有点像是在说米贵阳。这家伙比4声杜鹃更会隐藏。有些山民跟鹰鹃做了一辈子邻居，到最后也没见过它长啥样子。这接下来是第3种杜鹃的叫声。对，您没听错是布谷鸟的声音。咱们的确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，但您有可能不知道这家伙的学名就叫大杜鹃，而布谷鸟这个名字实际上是音译得来的，因为布谷是2个音节，所以呢它又叫2声杜鹃。这种鸣叫清脆悦耳，辨识度极高，且在早春时节最常听到，因此人们又送给它一个非常吉祥的名号，叫报春鸟。这玩意分布范围极广，有人的地方基本上都有它。欧洲的古典座钟最喜欢用布谷鸟的声音来报时，而我们的手机短信提示音也少不了布谷鸟叫。但无论是布谷鸟还是前面的鹰鹃和4声杜鹃我们基本上都是只闻其声不见其影。最后登场的这位更是神出鬼没，我们先来听听它的叫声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鸟如其名，够聒噪的？噪鹃不仅声音难听，长得也挺瘆人的。羽毛黑不溜秋的，有点像乌鸦，眼睛血红血红的，似有数不尽的冤屈。再加上声音凄厉，又特喜欢在半夜叫，所以老百姓就给它起了个绰号叫鬼鸟。记得以前在山里守夜，每当夜深人静准备入睡时就开始听到噪鹃凄厉的惨叫，每一声都好像是用锥子戳在我的耳膜上。有一天晚上我实在是被折磨得快要崩溃了，于是就拿起手电筒，憋着一股子劲儿，非要找到它。结果翻了好几个山头，依然杳无其踪。现在我才知道它们为什么神龙见首不见尾。原来杜鹃科的鸟类绝大多数都不筑巢，它们喜欢在枝叶茂密的树冠层活动，其声音穿透力很强，传播范围广。你以为它离得很近，但其实它至少相隔几公里。那到这里呢，我们第一个问题就搞清楚了。我们很熟悉杜鹃的声音，却很难见到本尊，原因就是它们不筑巢，爱躲藏，且声音穿透力很强。那么问题又来了，它们不筑巢，住哪儿呢？小偷强盗没钱花，当然是去偷去抢了。杜鹃也是这么干的。芦苇鹰是一种体型较小的鸟类，比麻雀大不了多少，喜欢栖息于沼泽湿地的芦苇丛中。每年5月左右开始筑巢产卵，夫妻俩用羽毛、干草、芦苇絮建造舒适的鸟巢。每当这个时候总有一双贼眼在暗中监视它们，并特别留意它们的产蛋时间和天数。芦苇鹰这一窝产下4枚蛋，蛋壳上长满了麻子。布谷鸟极有耐心，一直在等待最佳时机。直到目标夫妻同时离开巢穴，布谷鸟以最快的速度飞了过去，然后一头扎进鸟巢，叼出1枚蛋，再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之势产下自己的蛋。
这一招狸猫换太子啊，可真够绝的。为了防止被抓现行啊，他1秒都不敢多做停留。害人精办坏事，果然是神不知鬼不觉，而且干净利落。当芦苇鹰回来后啊，窝里还是躺着4个蛋，白色的，长满麻子。虽然其中有一个看着稍大，可能值得怀疑，但也许啊，它天生就是个巨婴。管他呢，反正都是自己的孩子，应该一视同仁。殊不知啊，他将会为自己的疏忽大意付出惨痛的代价。经过养父母12天不辞辛劳的孵化，第一只雏鸟率先破壳，但却并不是他们的孩子，而是大杜鹃的坏种。它诞生后的第一件事呢，就是为自己的生存扫清障碍，而且这种杀戮的本能根本无法抑制，就算在鸟妈妈的眼皮子底下，也没有丝毫收敛。很快啊，一枚鸟蛋就被顶到水里领了盒饭。鸟妈妈还以为它是无意的，只是天性好动而已。它还是个宝宝，能有什么坏心思呢？有的坏种会等养父母离开后啊，再暗中报答。哪怕自己一毛不拔，就连眼睛都没睁开，也能卯足全身的力气把蛋往外面推。因为芦苇鹰的窝比较深，它会用力弓起后背，把腿蹬直，尽量把蛋顶得更高，才有可能将其扔出去。这家伙啊，刚出生没几分钟，筋骨不够强壮，力气呢也不大，努力了很久啊，都无法成功谋杀。好在养父母就像及时雨一样送来了美味的食物，毕竟吃饱了肚子才有力气作恶。异父异母的兄弟姐妹天生就是抢食儿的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，一个都不能留。他一鼓作气把剩下的2枚蛋也送进了监狱。今后啊，养父母的爱和食物都将由他来独享了。有时就算养父母的孩子已经孵化，也难逃一死。杜鹃鸟妈妈在寄生时啊，会算准日子，它们的孩子往往会提前2-3天出生，体型生来就比对方大。另外，大家可以仔细观察，杜鹃鸟崽子的后背啊是内凹的，就像肉体勺子一样，能把鸟蛋和雏鸟盛在里面。向外顶的时候呢，才不至于往2边滚落。而养父母家的孩子后背啊是往外凸的，就算想干坏事都没有硬件设施，可以说他一出生就输在了起跑线上。以上就是杜鹃鸟的第2步，反正啊，它就是不孵蛋，零元也能请保姆。那接下来顺其自然的育雏，它也不用管了。杜鹃鸟崽子食量惊人，长得也非常快，养父母寻到的食物啊都归了它。它的身体肉眼可见的在变大，只需短短2周，鸟巢就已经装不下它。可它依旧像催命鬼一样催促养父母去觅食。等到破壳后26天左右，体型硕大的巨鹰只能离开巢穴，但它还不会飞，无法靠自己觅食，而养父母啊依旧追着它呕心沥血的投喂。大家是不是觉得芦苇鹰有点太傻了？哪有自家孩子比自己个头还要大好几倍的？这一切怪只怪杜鹃鸟崽子伪装的太过完美，就连起食的叫声都跟养父母的孩子一模一样。整个繁衍后代的过程，杜鹃就只干了下蛋一件事儿，所有耗费精力让人头疼的事情都外包给了无需报酬的保姆。有了以上犯罪证据啊，咱就不得不来平反一桩冤案。咱们都知道啊，有个成语叫鸠占鹊巢，其实这里的鸠啊还真不是斑鸠。虽然说人家斑鸠筑巢啊比较潦草，有时候呢就放几根木棍和几根杂草，但好歹人家是有筑巢行为的，甭管有多简陋，斑鸠也是有家的。那自己有家，干嘛还要去抢别人的呢？这显然说不通。诗经·尔雅中将杜鹃称之为诗鸠，晋朝郭璞为其做了注解，诗鸠今之不古也。斑鸠生性单纯且胆小谨慎，根本就没那个脑子和胆子去夺房产害人，所以鸠占鹊巢里的鸠实乃杜鹃无疑。其实被杜鹃寄生的冤大头并不只有芦苇鹰，山雀、画眉、灰喜鹊、白眉鸡翁等等都在受害者名单中。杜鹃科的鸟类大概有149种，至少有1半以上都靠寄宿为生。不同的杜鹃鸟会选择不同的宿主，蛋的大小和颜色也会根据宿主来调整改变。
那到这儿啊，你可能忍不住要问了，自然界有这么多鸟类，难道就没有谁能降得住杜鹃吗？这乌鸦够聪明吧，甚至一度被誉为鸟类智商之最。聪明如斯，却依旧逃不过杜鹃鸟的算计。杜鹃鸟偷偷下进去的蛋，不仅颜色和斑纹极为相似，就连大小都差不多。乌鸦父母最大的失误啊，就是没有轮班值守，而是一同外出，给了别有用心者可乘之机。乌鸦的觅食能力很强，足以喂饱所有雏鸟，所以寄生者用不着下死手，而且不管单挑还是群殴，它都处于劣势。即便打不赢，在争抢食物这方面啊，它从来都没有输过。一听到养父母回来啊，就会一跃而起，踩到别人头顶，讨食的声音跟乌鸦雏鸟一模一样，真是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让人防不胜防啊。这我就纳闷了，杜鹃鸟明明自己能生蛋，为什么就不能自己养呢？这答案啊，其实很简单，省事儿呗。带娃有多辛苦啊，所有人都知道，只要动点歪脑筋，就能让别人为自己免费代劳，而自己落得个逍遥洒脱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其实杜鹃寄生啊，还有另一个原因。科学家研究发现啊，杜鹃日常所吃的食物大多是一些有毒的毛毛虫，雏鸟的消化系统没有发育完善，容易受到伤害，而寄主夫妻的食谱更广泛，营养更丰富，委托给他们养，显然更有利于后代的成长。事实上啊，杜鹃鸟的寄生策略也并非一劳永逸。换句话说啊，也就是宿主虽然傻，但也并非傻到无边儿。科学家把一枚红色的鸟蛋丢进芦苇鹰巢穴中，结果鸟妈妈很快就发现了异常，并很快把显眼包给清理掉了。然而，杜鹃的造假技术几乎以假乱真，这是一场进化的博弈，宿主当然也不会坐以待毙。科学家通过监测鸟蛋花纹的变化，发现其内在模式越来越复杂。如果把蛋壳比作钞票的话，那么花纹就相当于水印。要想把造假者挡在门外，就必须提高防伪技术。值得庆幸的是，已经有少数养父母更新了防伪技术。这只芦苇鹰回巢后啊，通过花纹识别和敲击，很快就发现了滥竽充数者。为了避免自己的孩子遭到荼毒啊，他直接将潜在的杀子仇人变成了爽滑的蛋液。有人会觉得恶鸟有恶报，简直大快人心啊！但其实自然界并没有善恶之分，所有的阴谋诡计都是为了更好的生存。而且神秘的杜鹃鸟在中国的历史上一直都是古典诗词的常客。比如白居易《琵琶行》中描述道：其间旦暮闻何物，杜鹃啼血猿哀鸣。子规啊，其实也是杜鹃的另一种雅称。再比如千古名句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。曹雪芹《葬花吟》亦有佳句：杜鹃无语正黄昏，荷锄归去掩重门。据不完全统计啊，中国的古诗词中与杜鹃有关的至少有100首以上，可见这家伙就算是天生的坏种，那也是入诗入画，带有浓烈浪漫主义色彩的。到底是该爱还是该恨呢？的确让人很矛盾。您觉得呢？